俗话说，站着不如坐着，坐着不如躺着。早在50年前呢，纳切森博士为了验证这句话呢，做了大量的实验，得出了不同姿势下腰椎的压力。为什么坐着会比站着还累呢？是的，你的腰椎呢也想问你，我用了几百万年，好不容易把腰给进化直了，哎，怎么只用了几十年就把腰给我弯下去了？没办法，谁不想站着把钱挣了？但老板也不同意啊。你站着的时候，脊椎是自然放松的，一坐下去呢，它就变成了拱形。你就想象把一根竹子掰弯了，它会不会很受伤？这么压久了呢，就会把脊椎里一个叫做椎间盘的东西给挤出去，那它呢就会比较突出，所以俗称腰椎间盘突出。你还记得你是什么时候开始腰疼的吗？你应该是不记得了，毕竟每个父母都会跟你说，小孩子哪有腰啊？不是家长不重视哈，是真的没有意识到这件事情的重要性。毕竟父母那一代哪像我们这样，一天坐着的时间比睡觉还长。其实良好的坐姿和一把合适的椅子能够缓解久坐带来的不舒适。但我发现哈，女生对椅子的重视程度就像是男生对于口红的重视程度一样，不能说是一窍不通吧，基本上就是属于闻所未闻。比如以前的我，我实在是搞不懂一把椅子能有什么技术含量，敢卖我好几千。直到哈，我的前公司先看评测做人体工学椅横评，我切实的做了几十把人体工学椅之后，我承认我肤浅了。回到重庆以后呢，我给自己买了一把世凯，摄影师小伙伴呢他自己挑了一把海沃士，加上之前做过一段时间的赫曼米勒，哎，人体工学三巨头呢我算是都接触过了。世凯是全球知名的办公家具制造商，赫曼米勒呢是人体工学椅的先驱，这俩呢都是百年的企业，就连最年轻的海沃士都有70多年的历史。所以这期呢，比起选购，我更希望能够唤起大家对于坐的重视程度，尤其是会着重讲一些女生该怎么挑椅子。当然，如果你没有预算买一把好椅子，我还会介绍一些平价的方案，尽可能的保护好你的腰。人体工学椅呢，跟普通的板凳看起来最大的差别呢，就是有靠背。不是在骂人啊，靠背的作用就是把你弯曲的脊椎推回自然的状态。但有靠背的椅子多了去了，都能叫人体工学？我来演示一下哈，它的靠背是如何人体工学的。我现在呢没有坐上去，可以看到这个靠背是比较容易往后拉的。当我坐上去之后呢，靠背就很难拉动了。这就是体重激活机制，或者说是它能够自适应你的体重。每个人上去呢，靠背都能够给你一个合理的支撑。你肯定遇到过这种椅子，一个壮汉上去直接压到最大角度，女生过去坐又根本推不动。倾仰角度真的很重要，还记得那张图吗？我们从小被教育要坐直不能乱动，其实不是一个很好的习惯，只是学校座椅条件有限的无奈选择，没有靠背就只能够前倾去休息，这是最糟糕的坐姿，不仅伤腰背哈，还伤脖子。相反，我们从小被教育认为这样躺着坐很懒散不端正，却是最舒服的，并且对脊椎呢是最好的坐姿，稍稍后仰保持躯干和大腿有120度左右。但是要警惕一种椅子，坐下腰后面是空的，反而让脊椎的压力更大了，因为脊椎主要弯曲的是下半部分，也是最需要支撑回去的两个部位，腰椎和骶骨。大多数椅子呢都可以支撑腰椎，但是少有椅子呢会在意骶骨。骶骨是哪里呢？就是屁股沟上面的那块硬骨头，哎，其实就是相对靠下的支撑。像是凯的 Live Back 配合可调节的腰撑，海沃士的虚浮腰托，赫曼米勒的 Posture Fit 都是专门为骶骨设计的。再往下呢，就是坐垫了。在此之前呢，我先问大家一个问题：我们是用什么在坐着的？屁股吗 ？No， 是坐骨。坐下时哈，人75%的重量呢都压在这块骨头上。哎，那我给我的凳子配一个软垫，不就人体工学了，还能自适应体重？这个想法非常好，因为确实呢有很多的椅子都是这么做的。但是呢，它软的不均匀，会让你的身体不自觉的倾斜，更容易肌肉疲劳。既然你坐到椅子上，屁股不同区域受到的力不一样，那椅面呢也应该在不同的区域给它不同的支撑。这就是人体工学椅的椅面分区系统。大腿的肌肉比例高，需要的支撑呢相对更少，而盆骨处受力更大，就需要更多的支撑。为了形成分区呢，椅面有两种，网面和海绵。网面呢更透气，但是要做出分区呢，成型的工艺呢就比较难了。海绵的透气性不强，但是它是天然的分区系统，你怎么做它就怎么给你支撑。从女生的角度来说的话，选海绵会保险一点。很多网面为了保证大体重的男士也能有良好的支撑呢，就会做得比较紧，女生坐上去呢就会觉得有点硬。当然最重要的还是去线下自己试过才是最稳妥的。
女生呢还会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即便把椅子调到最低了，腿还是会悬空。很多人都有一个习惯哈，就是身体往下溜着坐，就是因为你的大腿太久没有着地，椅子边缘压迫着你的大腿产生的疲劳。这本质上呢，就是在用腰的寿命来缓解腿的不适。正确且舒适的做法呢，应该就是你的大腿与地面平行，小腿自然的下垂，与大腿成90度，并且脚踏实地。如果调到最低还是悬空，就可以考虑加个脚撑，腿也能伸直，有利于血液循环。如果你像我一样哈，腿比较短，那很多椅子呢都会压迫大腿或者是小腿肚，那最好呢就选一款能调节坐身的。我一开始看史凯这把椅子，宣传说什么4D 扶手，感觉也太营销了吧。但这个功能呢，对于女生还是很有用的。扶手呢，就是连接你手臂和桌面的桥梁。扶手的可调节性呢，决定了你手臂的舒适性。2D 就是可以上下前后调扶手。会遇到什么问题呢？有时女生体型比较窄哈，双手搭上去呢，就感觉快要被撑开了，很不舒服。所以3D 扶手呢，增加了左右的调节，不管你是彪形大汉还是玲珑小巧，都能够兼容。4D 扶手呢，可以旋转角度，进一步契合人办公时双手并拢的姿态。玩手机的时候呢，也能有不错的支撑。当然还有更厉害的5D 6D 扶手，进一步给手臂向上抬时的支撑。其实说了这么多呢，大家也听到了很多人体工学椅相关的关键词，适应、调节、移动、支撑、兼容等等。因为这背后啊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理论。史凯的一份研究指出呢，坐在椅子上工作的人哈，平均每8到10分钟呢，就会调整姿势一次，以消除脊柱部分的不正常压力。其实合理的坐姿呢，不是保持某一个姿势一动不动，而是不断的微调移动。就像很多人的疑惑一样哈，既然躺着是对脊柱压力最小的，那最好的人体工学椅应该就是床或者是沙发呀。没错，他们都很舒服，都不伤身体。但正是因为太舒服了，你就躺着一动不想动了，这也是为什么躺久了照样会觉得累。人体工学椅的形态呢，就是一个坐着的人的形态，你可以把它当作是一个拖着你的外骨架。这骨架呢，自然就是像人的关节一样，越自由活动呢，越自由调节呢就越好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好椅子会分大中小号，能调坐深坐高，就是为了让每一个人呢都能够找到匹配自己的外骨架。OK， 在选的时候呢，有条件一定要线下试一试。线上的话，女生和比较矮的男生要注意，最低的坐高呢不要超过42厘米，脚呢可能就会悬空。然后哈，大部分的椅子你买回来的都是零件，要么呢自己安装，要么就是安装人员上门。对女生来说的话，可能会有点难度。像赫曼、史凯呢，基本都是完整的椅子发过来的，可以提前问客服了解一下情况。这里为了方便各位女生呢，我也整理了目前在售的椅子里适合小个子和女生的几把椅子，大家可以扫码获取。这么看下来哈，我这个椅子好像就已经挺全能的，那那些8、9千甚至上万的椅子还有啥神奇的呢？比如说史凯的高端管利普，上下背哈都可以精准调节推力。你往后仰的时候呢，椅座会往前移动，因为人体后仰时盆骨就会往前移，椅子呢就刚好贴合了这一点。再比如我们前面不是说了吗，前倾是最差的坐姿，赫曼米勒呢就有前倾的模式，椅子呢会微微向前倾斜5到10度，保证伏案工作呢也能有一定的支撑力。当然哈，有的人不喜欢这个功能，觉得身体会往下倾斜。人体工学椅呢，是所有的办公用具里你接触时间最多、使用时间最长的一个，也是你第一个应该投入的。如果你恰巧财力雄厚的话，我这里还有一套完美的方案。既然办公坐着不如站着，那干脆就站着把钱给挣了。升降桌呢就很有必要了，再加上一个可以调节的显示器支架，一个可以防止腱鞘炎的腕托，再加上一个用起来很别扭的人体工学鼠标。坐下时呢有人体工学椅，脚下呢踩着能调节角度的脚撑，这就是一套健康的完美的办公方案。可是我还是学生哎，上面说的这些我一个都买不起，有没有50包邮的解决方案呢？有，当然有。首先哈，给你的硬板凳加一个回弹不错的海绵，背部呢上一个腰靠，显示器悬臂呢没必要买，买显示器支架就行了。再买一个夹书器，减少弯腰阅读的时间。什么？你还是觉得贵？咱得学会举一反三呢。显示器支架太贵了，可以拿不用的书垫着；脚撑太贵了，转头也不是不行啊。做这个视频让我想起了我刚回重庆的时候，一开始哈，我是准备去二手市场买两把几十块钱的椅子就行了。后来我真的是纠结了很久，还是忍痛买了两把好几千的椅子，这比我家里所有的柜子、桌子、床加起来都贵。我是怎么想通的呢？作为这个时代的互联网工作者哈，我相信大部分人都是跟我一样的，坐几乎占据了一天一半以上的时间。看到很多朋友年纪轻轻因为腰疼就已经到了去医院的程度，我就觉得
一把几千块钱的椅子，每天用8个小时以上，还能给你质保十几年，这么一算呢，好像也没有那么贵了。毕竟我们都是坐时代上的头一批工作者，依然继承着祖先留下来的脆弱脊柱。即便不买人体工学椅，我还是呼吁大家尽可能去用一些措施保护自己的身体。祝大家身体健康，我是陈红。